腾腾在干嘛呢？腾腾啊，都是键拍键呢。是吗？来看看妈妈从网上买了一个香的橘子，在那个头条叫阿甘哥买的。那是我买的。你买的？啊。它这个橘子是139十斤。啊，是的。139十斤包邮，这是第一次在网上买东西，看这个效果怎么样？这个包装特别有好，你看看，包装特别精美。这上面写着，来看一下，这上面写着5000克，有十斤，139块钱包邮。看看啊，都是这个东西，一分价钱一分货。这个箱子，啊，就是的。它这个叫光腰洗干，第一次听说这个名字，再看看哈。还买。啊，这个橘子特别属于这种，就是说高档果。你看这个，这一个这么大，这个至少有3两估计。啊，139块钱，大家看一下，大不大？大。说实话，我们家第一次买这么好的橘子吃。嗯。它这叫花腰洗干，不知道和那平常的橘子有什么特别。看这个颜色什么的，个头都特别大，包装也特别好。嗯。打开一个看看吧，尝尝吧。嗯，我也是。应该说一分价钱一分货，大家看一下。嗯。139块钱十斤。嗯。来尝尝，打开。新鲜，你看它应该是从树上刚摘下来的。哟，紧张的，第一次吃这么好吃的好的果子，有点紧张呀。再看它这一半儿，这一半就特别大。我尝尝。嗯，好吃呀。嗯，特别甜。嗯。好不好吃啊？好吃。我们这个小孩儿，就是说特别喜欢吃橘子，所以才从网上第一次购买，平时都在超市里面购买。而且它这里面都是一粒一粒的，就像那种果汁里面炸的那种橘子一样。特别甜，好不好吃啊？好吃啊。嗯。嗯，好吃的，下次我们再买点。嗯。嗯，好吃，留着吧，留着过年带亲戚，这么好的橘子，嗯、一分价钱一分货。嗯，这橘子不，这橘子。看人家还送了一个，上面写了一封信似的，记住这一年和你同甘共喜的人，你手上这颗柑，它并不平凡。它出生于云贵高原的花腰泰乡，果种起源于以色列的沃甘望族，经本土农研家专心伺候，精心养成，全天24小时和国家森林山泉长大。每一颗满肚子才华思念的甘族人，从不废话，一个字。